家好，欢迎收看孟医生课堂，我们是由多个医生组成的自媒体团队，我是主持人黄斌。家住北京的小石咳嗽已经半个月了，去呼吸科找医生看，胸片也拍了，止咳药也在吃，就是不见好，这到底是怎么了呢？于是小石就尝试看了中医，经过望闻问切，医生找到了病因，原来是食积咳嗽，俗称吃多了。冬季到了，如果老咳嗽，得找找原因了。第一，普通感冒，这个不用多说，大家都知道，流鼻涕、咳嗽、打喷嚏等症状是感冒典型的症状。第二，咽喉炎、扁桃体炎，因为发炎导致的，感觉有异物刺激，会不停的咳嗽，而且这种咳嗽顽固而不易治愈。第三，支气管炎，支气管炎的患者绝大多数会有咳嗽，而且比较剧烈，甚至伴随恶心、呕吐等问题，其在冬季最为严重，支气管炎需要尽早的治疗。第四，肺炎，肺炎是上呼吸道感染和支气管炎加重后不太有利的结果，其主要症状就是咳嗽、发热、咳痰，甚至是痰中带血。肺炎是上述引起咳嗽的病因中最严重的一种了。好了，今天说到这，大家有什么疑问可以在下面评论或私信我，我们会有专业的医生为你解疑释惑。